戰國策，莊生論行臣。臣聞彼語曰：見兔而顧犬，未為晚也；亡羊而補牢，未為遲也。臣聞昔湯武以百里昌，桀紂以天下亡。今楚國雖小，絕長續短，猶疑數千里，豈得百里哉？王獨不見乎清陵府，鹿足四翼，飛翔乎天地之間。虎啄蚊亡而食之，羊乘甘露而飲之。自以為無患，與人無爭也。不知乎五尺童子，方將調夷交施。加幾乎四人之上，以下為螻蟻食也。清陵其小者也，王爵因是矣。虎啄百粒，養妻謀殊。古賜奮翼，自以為無患，與人無爭也。不知乎公子王孫，左甲旦，右聶丸。將加幾乎十人之上，以其類為招。周遊乎茂殊，直條乎孫咸。嗟忽之間，墜於公子之手。夫爵其小者也，王祿因是矣。游於江海，淹乎大沼。虎啄騸里，養熱凌行。奮其鹿齧而令清風，飄搖乎高翔，自以為無患，與人無爭也。不知乎射者，方將收其波驢，自其爭啄。將加幾乎百人之上，披監波，引靡雀，節清風而韻耳。故周遊乎江河，直條乎鼎乃。夫王祿其小者也，蔡陵侯之時因是矣。南遊乎高坡，北陵乎巫山。飲魚溪之流，食湘波之魚。左抱右攝，游泳婢女。與之馳騁乎高塞之中，而不以國家為事。不知乎子發，方受命乎孫王，奚忌以諸師而見之也。蔡陵侯之時其小者也，君王之時因是矣。左周侯，右夏侯，連從鄢陵君與壽陵君。凡封鹿之粟，而大荒夫之金。與之馳騁乎雲夢之中，而不以天下國家為事。不知乎楊侯，方受命乎秦王。鎮免塞之內，而投幾乎免塞之外。